Hello， 大家好，我老刘头啊。这两天不是没更新嘛，然后我就经常在私信和评论里面看到一些在里面过得好吗这种话，我就挺疑惑的。直到前两天我刷到了我之前的视频。Hello， 大家好，我是老刘头啊，我是那个东北吴亦凡。没错，我就是那个刘家沟吴亦凡。朋友们，我错了，我再也不蹭了，我跟他真不一样，就是形态上各种形态都不一样，然后本质也不一样。然后还有一件事就挺疑惑的，你们记不记得19年的时候，我不是染头发过敏，然后头发被剃了吗？然后前两天我刷淘宝就看到我这张照片被用来做那个什么生发广告的对比图了。就其实我也做了3年自媒体了嘛，就是这我还能理解的。重点是他那个配的文字让我很不理解，是什么让一毛不拔的老头变年轻小伙？就你礼貌吗？好了，不扯了。那看标题大家也知道了，今天这期视频想跟大家分享一下怎么内调会让自己的皮肤状态越来越好，让自己整个人的状态越来越好。那有一点就是谈恋爱，那谈恋爱的时候，女孩雌激素、后叶催产素、PEA 和多巴胺含量就会增加，然后男孩的多巴胺和一些影响交感神经的激素也会增加。那这样人体压力激素分泌就会减少，所以整个人的皮肤啊，还有整个状态看起来就更好一点。那我为啥把它放到最前面说呢？因为我知道你们根本就没有对象啊，我就随便说一说，你们就随便听一听。听到这儿，有些人要给我那个3连的手是不是都收回去了？别着急啊，我也没有对象，所以咱们就得自强啊。那接下来我就说怎么吃才能让我们的皮肤状态越来越好。然后很多东西我就给总结出来2大点，记住这2大点就好了。第一大点10分法，就是一份饭里面你把它分成10份的话，其中有4份蛋白质，3份碳水，2份蔬菜水果粗纤维，1份油。那蛋白质和蔬菜水果大家肯定都注意到了，但大家有没有注意到碳水和油也是必不可少的，尤其是碳水非常重要。这里面大家可以看一下我平时做的菜，大家参考一下这些比重啊，4、3、2、1。那第2大点就是减少糖分的摄入，这里面又分为2大点，第一个就是你看一下它的升糖指数，那第2个就是看一下食物本身的热量，因为很多食物它升糖指数不高，但是它的热量比较高。然后肯定很多朋友老吃这些就吃腻了，就受不了了，控制不住自己了，我还不知道你们嘛，所以我在教大家做一个低脂的甜品。那需要准备的食材就是芋泥、木薯粉、桃胶和红豆。那桃胶、红豆你超市去买就行，然后把它泡1整天。那泡1整天的红豆，第2天你要把它煮1个小时，就是煮烂为止。然后桃胶泡1天之后煮25分钟到35分钟。然后芋泥其实你可以在网上买那种现成的无糖的，或者自己做。我一般就是在网上买，比较简单。然后我就把它切成几份，放冰箱里冷冻，随时吃就拿出来1小块。那做法非常简单，就是把牛奶和芋泥倒在一起熬，然后分成2半，一半把它晾凉，就当做芋泥；另一半加木薯粉，就揉成面团，然后把它切成，就可以煮成这种芋圆了。你不要加糖哦，然后红豆也不要加糖啊。然后这些料准备完之后，准备1袋无蔗糖的酸奶。那这个无蔗糖酸奶它里面可能有代糖，但它热量是很低的。然后再撒上点黄豆粉，真的绝了，朋友们，非常好吃，而且热量非常非常低。那这些也说完了，接下来再给大家说一些就是非常好吃的减脂食物，还有一些小工具，全都是没有广告的，大家可以放心使用。然后跟我去厨房吧。首先碳水的话，这种杂粮的米，还有这种荞麦面。那荞麦面一般配有这种挂面，还有这种圆的面，我很推荐这种圆的面，非常好吃，比挂面好吃。然后或者是你馋的时候，可以试试这种魔芋凉皮。就有那种魔芋面，还有魔芋乌冬面，就是非常难吃，但我觉得这个凉皮还行。然后最绝的朋友们就是这种荞麦的饺子皮儿，你既可以把它包饺子，也可以把它做饼，还可以把它就是单个的拿出这个在那个锅上烤，烤完之后它就蓬起来了，变成那种荞麦饼。我之前做过一个，真的非常非常好吃，而且热量也不高，就有点像那种小食品。然后还有这个我最爱的这个榨菜，尤其是这个萝卜，这个我真的超级好吃。因为整个大家看平时吃那个菜都很清淡，所以就稍微来点这个下饭，真的很好吃。然后这种正规牌子，它的添加剂也没有那么多，不是广告，真的不是广告，它也不至于来找我。然后还有收纳，就是这种真空的收纳，就是可以收纳这种豆子的。然后还有像这种保鲜的收纳袋，就你吃不了的什么东西放到这里面都行，尤其是那个圆葱啊，还有味道比较大的。放到这里面，然后再放到冰箱，冰箱就没那么大味儿了。然后再就是调料，我比较喜欢吃的就是这种蒜蓉酱，然后还有这种就是很多味道在一起的，然后再一个就是六婆，每次吃的时候就是稍微放一点点。还有这个就真的巨推荐，它这个上面就歘丝儿的，这有好几个刀头。然后我平时喜欢吃这种片儿的，所以这个就一直放在这上面。然后这下面还有一个沥水的，
这一个才10块几吧，反正非常便宜，而且非常好用。大家看我平时吃的那些菜里面那个黄瓜呀、什么圆葱啊，都是用这个弄的。然后还有这种油喷，就是控制油的用量的，大家可以看一下，不知道能不能看清。哎，看到了没？喷出来的那个油。然后还有这种量杯，就随便在哪买都行，这好像5块钱吧，非常便宜。就尤其做什么煎饺啊，还是什么，他说50毫升的水啊，100毫升的水，你这不是可以方便量取了吗？然后你看，这是我刚才说那个饺子皮儿，就是多买点，把它冻到冰箱里面，吃的时候化开，是吧？然后这就是刚才我说那个芋泥，我就把它装一块一块的，它放到这里面，吃的时候就拿出来一块。好了，那以上就是我今天视频的全部内容了。就我个人认为，就锻炼身体加上吃，真的要比那些护肤品的作用更大。就大家看我最近的状态真的非常好，所以我推荐大家就吃的健康一点。然后点赞超过5000，我再手把手的教大家怎么做健康的碳水，比方说减脂饺子啊、牛肉馅饼啊、燕麦杯呀，反正就是一个碳水的合集。那如果感兴趣的话，就点赞吧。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拜拜。